谢谢。好，那接下来呢继续来唱歌吧。好啊，第三首歌好像当中也有很多的故事啊，就是说听说你们见证了很多一对又一对幸福的有情人，是这样吗？因为这首歌当时其实故事是这样子的。当时我有一个同学要结婚啊，然后我们刚录制完这首歌曲叫遇见幸福。我就觉得说，哎，不知道有没有时间可以去他的婚礼演唱这一首送的祝福给他。就害公司知道了，就说那不如我们在网络上开放一个平台，让他们直接可以报名，如果我们时间允许就去他们的现场送上这首歌给他们祝福。对，比如说你要结婚了，你就可以邀请我们 AK 去你的婚礼现场这首歌。对，而且免费，免费的、其实我觉得并不是用金钱来衡量，我们是希望因为这首歌幸福是幸福感觉，我们希望传递出去。没错。那另外呢，这首歌其实很重要，是要献给所有支持我们的彩虹之旅。因为在一开始我们可能或许不知道幸福是什么，直到遇见了你们，然后一直替我们加油的你们，我们就知道我们遇见了幸福。遇见了幸福啊！但是一共最后在那一个月当中，你们两个人见证了多少对新人的？八对啊，八对，也就是有八对新人向你们发出邀请，你就过去了。对对，我每唱完一场，就会有想要结婚的念头啊。但主角，所以后来公司阻止我们再唱下去了，就怕你们到时候会变成四个人的组合，突然下一张四个人的组合，下一张陈颖已经结婚了。好，那也不知道我们内地的朋友如果有结婚的打算的话，可不可以向他们发出邀请呢？你们可以试一下，说不定你们的婚礼上我们的 AK 也会出现。是的。好，接下来就请大家来欣赏这一首非常浪漫的歌曲《遇见幸福》，有请两位。谢谢。